黑手做起，白手起家。为了拓展海外市场，他遇上诈骗，一整个货柜货款血本无归。结果我出货了，钱一直收不回来。他联合了这个货运公司，把这个货领出去。他没有被击倒，自行研发生产油漆刮刀，从代工走向自有品牌，行销全球60多国，成亚洲最大修缮工具制造商。我们来到了全亚洲最大的刮刀制造商，光是刮刀，他们就有上千种，甚至卖到了全世界60几个国家。让我们来欢迎伟福兴业的创办人黄金城。创办人你好。印彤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创办人，我们的刮刀有上千种，可不可以请教您，我们为什么要这么讲究？源自于早期美国、英国、西班牙或者是日本、澳洲，他们都有他们制造商它的规格，是，所以说需要有这么多种。我们为了要卖到那里，他们的进口商或者是制造商会拿这些样品来给我们，要求你们生产 copy 制造。总共我们目前有分成76大类，有上千种的规格。我们曾经把我们的产品卖到美国的沃尔玛，甚至我们现在还有收到欧洲的订单。你觉得我们的产品的优势在哪些？其实我们的材质基本上都是用日本made in Japan，还有碳钢就是用我们中钢的材料。机械手臂不断来回，将一片片不锈钢送上雷射切割机。火光四射下，一个个刮刀轮廓切割成型。虽然相较传统锻压，雷射切割更耗费时间和成本，但只要有图就能制作，还能省去模具的开发，随时做出客制化产品。解决了我少量，然后我一次要买很多料，库存很多的问题。但看似简单的手工具，要做到客制化不容易。热处理后进到水磨阶段，刮刀弹性就取决于磨完的厚薄度。这里比较厚，就比较薄，所以说它产生的弹性。抛光后，刮刀表面如同镜子一般，再排队经过烤漆和洗净，最后进行组装。但除了提高效率、增加产线弹性，一开始的研发，从外观、尺寸到孔径大小，处处都得耗费心思。图面画出来给客人参考，参考之后他确定了，我们再回来再修正，来来回回要4、5次。黄金城因应客户需求，不断开发新产品，结合10种功能的刮刀。这个刀口可以用来刮除，这一面可以把它抹平。还有多功能清洗器，可以搅拌油漆，换油漆的时候可以把这个滚筒清洗。如今琳琅满目，研发出数十万种手工具，再整合起多元产品线，一项工程会用到的工具零件，在这里一站式购足，成了他们最大优势。这是客户告诉我，他是通路商，他要100样，如果我只供应他30样或者40样，他不会跟你买。创立43年来，黄金城从单纯代工到 ODM， 民国95年更成立自有品牌。这段成长历程有赖台湾手工具产业的群聚效应。1998到2002年间，7成厂商集中在中彰投，完备而紧密的供应链，推动台湾手工具业出口值登上全球之冠。如今黄金城已经掌握各项关键制程。手握研发和制程技术，更早在民国88年就导入自动仓储系统，从设立自动仓储到买地扩厂，再结合 ERP 资源管理系统连线来运作，不只节省营运成本，减轻人力负担，也降低错误率。这一连串软硬体的投注，为公司内部流程带来一场关键变革。不过回首过去，
黄金城会投入手工具产业，其实与儿时父亲做模具有关。我生父用煤炭来生火，我才知道什么叫热处理来硬化模具，这样就可以赚钱了。我为什么不做？为了赚钱，他一步步拼出了今天的手工具王国。然而，黄金城白手起家的基础，全都是从当年做小学徒累积而来。当时您会走上手工具这条道路，其实跟您的父亲很有关系。但说到您父亲，您的心情是很复杂的，对不对？对，为什么？因为我的养父母是没有生，所以说在那个时代因为我的养父母是老大，是爸爸的哥哥。对，因为祖父如果你生老二是男的，你就要分给我伯父，就是我的养父母，是这样。所以你就被分出去了。因为那时候我只有3岁，我还是会依赖我父母对因为是住在同一个屋檐下三合院，我经常每个晚上，都是要哭着回去到我养父母那里睡觉。其实您对你自己也很严厉，是根据那段童年，所以你觉得对你的个性有影响吗？有，因为那时候我在跟邻居玩的时候争吵，他就会讲，你就是父母不要你才会分给别人。其实这样就造成我的自卑感很严重，伤害到我，所以说我从此以后就比较独立。那这一份独立对您后来的创业有什么样的影响？最主要在于我生父，他就是偶尔在下班的时候帮人家做这个小型工厂里面的模具他都用煤炭生火来硬化模具。所以说我从那里就是这样经常的看。因为当时您国中毕业之后就可以做偶球嘛，对不对？然后到您台中高工，然后又考上台北工专，然后又一路被父亲影响，那个时候您就知道自己要做什么吗？我在高工学了一些技能，对，我想，我买一台车床来帮人家加工，就可以赚钱了就可以养家糊口。那您毕业之后就真的开始创业吗？当完兵之后，我就去工厂上班。上班晚上有空档，就跟高工同学就在聊天就聊起创业。他说你应该做什么每个人出多少钱？总共几个人？大家要出多少钱？那时候是5个人每个人出资15万。就买机器买设备又去租厂房这样。那个过程很辛苦吗？那个很辛苦。怎么样？从零开始，人家为什么要给你做？你凭什么？对。然后来看工厂，我们又刚开始而已，哪有什么东西给人家看？那时候是最辛苦的。工作来源不稳定，每天就是7点多就去上班了，然后到晚上12点1点，有时候是通宵，那收入都很微薄，有好几个月都没有拿薪水回去。那后来怎么熬过来的？然后后来就是因为有一家做工具套筒的工厂，他说：“你们5个人好像技能都不错他们之前给别人做是品质不好，交期不稳他就找我们我们帮他做生产，对，加工，对，品质好，然后交期又稳定。所以说之后他就入主我公司，他也成为我们的股东，就是现在的公司。他进到我们公司之后，他就每个月都固定，大概1个月200多万吧，就是慢慢陆陆续续的可能在增加。走过自卑的孩提时期，回首创业初始的每一笔珍贵订单，都是走进黄金城人生中的贵人。即便一路筚路蓝缕，靠着包装和展览，黄金城最后成功让自家手工具品牌在国际间增加曝光机会。
46年次的他，如今已闯荡商场数十载，不忘逆流而上时的艰辛。他也成了为其他人打造舞台的那位逐梦推手。聆听还有阿多麦引擎外壳、汽车的启动机。仰望这座超过5米高的变形金刚，吸睛的特殊造型，利用300多种汽机车零件组成。这些必须要做的对称，如果不对称，重心就不会稳固。创意中蕴藏深厚学问，设计的背后紧扣重量的精密计算。一旁草地上还有弹簧、排气管等焊接成的异形。黄金城102年在苗栗3义买下这块地，738平空间，陈列这些废弃零件焊接成的作品超过500件。但其实当年会来到3义，是为了寻找一位欣赏的木雕师。慢慢跟那个木雕师聊起来，他说啊，木雕师啊还是就是没有什么舞台，所以说那我可以给他们舞台啊。即便最后没有谈妥，却意外让他在这里创造出另一片人生新风景。就是这一幕，曾经在泰国看到工人利用废弃零件随意创作出铁雕作品。泰国像 Toyota、Suzuki 或者是 Mazda， 他们在那里，或者日产在那里有很大的工厂，其实他们有很多会去零零散散，他们就是好像在玩啊。让黄金城叹为观止的同时，灵机一动，决定将这些铁雕作品买进台湾。过程发挥自身专业，也找来日本技师合作。用 SolidWorks 这个软体是在我们设计上是必须要用的软体，所以说这个对我们来讲也是比较容易的。鼓励泰国工人创作，但要让趣味作品达到销售标准，黄金城认真看待。丢弃了太多，就把它拆解，然后再焊回来。可能要经过10来次之后才能够会完成。因为苗栗3义是妻子从小长大的故乡，夫妻俩携手将这块绿地打造成铁雕新基地。可以看到阳光的交叉互用来做整个设计，同时亲自设计菜单，卖起餐点来，从红烧炖牛肉、东坡肉到咖啡甜点。希望带进观光人潮，想要延续这早期的那个繁荣，就有一点像博物馆那种感觉。两人在环保和艺术间激荡出新火花，更在拼搏事业后，为人生下半场增添丰富色彩。创办人，这个是套筒，这个算是您创业的起点，对不对？是的，然后到最后我们做了活动扳手，做完活动扳手，您就想说不行，要来自己研发一点东西，你就决定要来做油漆刮刀。但是当您有这个想法，到真的要去生产的时候，您发现很不容易。是的，因为像这种油漆刮刀看起来很简单，对，只有一个铁片而已。我心想这个用冲床冲一冲，用一个圆棒冲一冲就变成成型了。你拿去冲床。结果冲床打冲床的模板打模板，这样根本行不通，根本打不下去。所以说就想，这个是不是可能要先成型之后再研磨，还有再抛光？好像还要又不是热处理，才有弹性。一路在试，买的机器，模具也开发了，材料也买了，做起来还是没有那么到位。这整整2年的时间，我们的油漆刮刀还是没有真的成功设计出来。那当时您做了什么样的决定？我就想，台湾有没有人在做这个油漆刮刀？听说有一家，那我就去应征，然后当起作业员。那一天进去就开始看，这机器是哪一种机器？模具是怎么开发成功的？然后它的抛光、它的研磨是哪一个？是哪一个供应商？是怎么完成它的？一想，当初做的好像都不对。机器你买的也买不对。然后你的研磨尺寸、研磨
砂轮的大小也不对，所以说，这样做起来怎么会好嘛？那您当作业员当了多久？大概1天就走了。一天就走了。因为我知道我的关键点在哪里，但是回来之后，我重新照那类似的这样去买那些机器，然后去换砂轮等等，它有很多 know how 关键点。可能你这一次研磨这样的尺寸，但是下一次你不会一样，因为砂轮会消耗，所以说慢慢这样揣摩，经过时间的历练，你才会知道这个怎么去生产它。那我们的刮刀逐渐成熟之后，创办人开始想要走外销嘛？可是外销必须要让市场知道，那个时候的我们没有人知道。那您在想外销的时候，您发现自己英文不好，您就开始找家教是吗？是的，因为英文可能是我最大的弱点跟要做贸易最大的障碍。但是我英文没有办法马上学就马上会，我也不能等，只好就边做边学，然后到国外有一家贸易商跟我讲，客人要求这个价格，不过你的价格报得太高了不过他订单数量蛮好的，是不是你可以跟他的价格一样去接？他的价格跟我的成本还低嘞，我就想，好吧，我硬着头皮接，因为如果我没有接，员工没有工作做，公司也就垮了。所以说我在想，只要量够大，那的经济规模可以达到。董事长，我们现在产品有90%都是外销嘛，但其实在早期的时候，我们有成功打进沃尔玛跟 Lowe's。那个时候，因为我们把单价给提高了，在一夕之间，他们就把订单转给中国。那时候钢铁价格、铝还有铜价格都是大幅上涨，对，所以说造成我的价格在成本之下，所以说才要提高价格，不然你会亏损。你有启动什么样的机制吗？那时候有朋友引荐之下，他引荐这个意大利的客人，来，那我们帮他整合所有的产品，然后又帮他开发新的产品，他要求要新的产品，所以说这样一整合起来，就变成改变我的形态，不是完全在于制造，在于整合，另外有一个就是客户介绍客户，这个有一个德国的集团他是做石膏板系列这一类的东西，他买我们工具，装修产品，然后加上他又买了螺丝，这样造就是另外一条线，所以说弥补了沃尔玛、Lowe's、Home Depot，这些我们的缺口。但是我比较好奇的是，美国他们要求的规格跟欧洲他们要求的规格，他们是应该不太一样吧？不一样，但是他会依照我们的目前的生产先去买。如果他有要求，他需要的，他会给我们样品给我们图面让你们这样就是变成又创新了。那往欧洲这个路线去发展的时候，您有遇过什么样？您认为真的是最大的困难吗？其实少量多样化，这些真的是困难，客人不愿意付模具费，那我们就朝着可以解决的方式来做，不能老是说我们帮他出模具费是这样我们的成本是相当大。少量就代表他订单不够多嘛，所以它的数量不够多，我们要怎么赚钱？少量多样就是服务客人，就是一个工序里面可能就是100多样，或者是90几样，或者是超过200样，所以说这个中国大陆没有办法做的，因为量很少，所以说我们就是在这里有优势。
那在95年的时候，您开始自创品牌，当时您为什么会这样想？那时候主要是我们想只卖欧美，所以说我们还是要去推可能比较落后的国家，东南亚啦、中东啊这些，所以说我们一开始做这个品牌我们就是从工序里面可能挑几样比较畅销的来先做这样，之后就在马来西亚啦、泰国啦、沙特阿拉伯啦，都有很好的销售。我们从原本的美国拓到这个欧洲这边来嘛，我们用少量多样去弥补欧洲需要的这个市场。那你到东南亚的时候，它又是不同的国情文化跟市场需求。那当时您会遇到什么样的困难？这个困难很多我在美国那时候有设分公司去拉斯维加斯美国五金展的时候，碰到一位墨西哥的人，他觉得我们的产品是很有吸引力，对，他说可以去台湾拜访你吗？来台湾3天都在谈论这些事情，无论在讲产品、讲价格之后，我也去墨西哥拜访他到最后他也下了一个40尺的货柜结果我出货了，钱一直收不回来。当时的金额是多少？15万美金了。他联合了货运公司把这个货运出去，然后我请美国分公司去看，结果他人去楼空。不过我在美国分公司其实也没有做得很好，因为刚开始是卖给 Amazon， 就是在 Amazon 卖，还有eBay 卖，成果刚开始很好，因为打到以前的OEM的工厂，它的品牌可能互相有竞争之后我也就退出了，因为打到他们，这样对我自己本身也不好。那因为这件事情之后，我们还是要继续站起来嘛，我们就要开始把我们的东西推广，让更多人知道。那您用什么样的方式？主要是展览，还有网络平台，还有慕名而来。慕名而来的意思就是说，我在包装上，客人要求要印制造商的资讯，之后他可能他的竞争者或者是什么，这是我的潜在客人，看到他就会跟我们联络。董事长，我们现在手工具大家会认为是传统产业嘛，但是您认为它不传统，可以走向自己新的不同的领域，你觉得那个领域是什么？本身现在目前的 ERP 要优化，因为随着时代在进步，你要去优化它，有可能会以后的 AI 会入到这个 ERP 也不一定，我是不知道啦，但是我们去学习，短期你就是要稳定现金流，中期你就是要把制程要模组化，也有可能是自动化，长期要水平整合。水平整合的意思就是说并购整合，然后模组化重生你整合的公司。